大家好，我是幻心，欢迎收听本期的三国杀解说视频。很多朋友都问我，群内局和路人局最大的区别在我这边定义的是什么意思，就很少有人在路人局能看到我。这个个人感觉是有两点哈。第一点呢，就是道德的约束，因为在路人大家都不认得，谁也不认识谁，在家是网络，那个可以自由的发挥自己的心情，对吧？而且又没有道德的约束，大家可以肆意的出现，像喷人啊、骂人啊，又或者是只准自己开玩开心的打法，比如说死中内、死板内，甚至是威胁主公等等等等等等，都是有点偏离于三国杀游戏规则了。就尤其是做内奸，你不好好做内奸，那不就不是三国杀了吗？因为三国杀内奸本来就是一个特殊的一个身份，你这个身份把握不好，对于这个游戏的精髓就没有了。所以这个是我比较喜欢跟群里头认识的人玩，因为这些东西都可以规避掉，没有出现这种的东西。第二点呢，就是群内的人打的还是比较认真的，因为怎么说啊，我的群是不要求大家等级，不要求大家水平的，坑的人很多，不会玩的人也很多，但是呢，第一条已经规避掉，大家有自己的游戏道德，我已经很满意了。第二条，群内的人，因为大家天天要玩，天天在一起玩，大家懂得去上进，懂得去进步。你今天坑一下大家无所谓，大家都认得群里头。第二，明天你还坑也许大家还是可以忍耐，但是你天天坑，你好意思再往下做吗？那肯定不好意思了，对吧？所以这个群内也是促使着大家更好的去进步，而且大家打得越来越有思想，那局势就越来越好看了。今天我出这个视频，我觉得非常能体现出群内局的和路人局的区别。我们就来看一下在哪里啊。主公选择了王毅啊，大家也是明白的，王毅出来新武将，很多人都说王毅主攻非常非常的强，而且的确是王毅主攻如果一血秒不死的话，过牌性拉排插的能力太强太强了。75% 成功的秘技，对吧？因为有阵列的存在嘛，所以秘技的成功率是 75%, 这个上次算也没有人吐槽我概率算错了，所以我就认定是 75% 了。这样子的话王毅还是比较猛的。这边二号位我选择孙策，孙策有两种好处，一是直接我能把身份跳清楚，引导后头的反贼去行动，二我也是可以去虚报四血的盾位，一是卡王毅的距离，让王毅本来如果是满血情况下每回合过两排能力非常低的，我可以当做加一码卡位直接跳身份，这就是二位盾反的打法，就是直接跳身份，反正我又不怕砍，对吧？我们来看一下场面上比较像忠的，就是这种盾的人都比较像忠臣，这个就是象性打法了。很多人选将要不是跟主攻配合的，要不就是这种跟主攻象性相同的。这边我刚才留一个雌雄，是雌雄对王毅的伤害比较多，挂一个别的是对别人的像那种消耗性的手牌进行一个保护。刚才他借刀让我杀王毅，我是没有杀哈，因为虽然说是有红杀，但是我没有杀。一是郭嘉也许是反贼的话，我宁可把距离给了他，让他有个距离。二如果他是忠臣的话，他拿古定也不会怎么怎么样，对吧？所以说古定我是挂，反正我古定挂出去就是嘲讽各种锦囊过差啊，你嘲讽个借刀也行，你起码说是你不会虚报的借刀，一会儿限制我们远距离反贼这个东西。这边孙坚下杀一个远距离的贾诩，这个动作其实也像忠啊，而且身这个象性也像忠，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贾诩的身份吧。远距离贾诩还是比较好，因为是二杀的一个人他有可能帮助补刀，对吧？一个乱舞可以补刀去杀，就算没距离也可以帮助反贼去集火。这边反顺了一下贾诩，又杀了一刀祝融。这边孙尚香像反贼，贴身卫的袁术像反贼，贾诩和祝融这一轮虽然不清楚，但是祝融更像忠臣。这个原因就是在于祝融是拿 AOE 的，王毅废血主动让反贼砍那是肯定不可能的，所以他更像一个忠臣。这样子的话，我们贾诩通过刚才分析也是比较像反贼的，这样身份基本上明了了，对吧？女人主你孙尚香是忠臣也不太可能。这边孙尚香直接是跳反，这下的话我们作为反贼方就非常非常头疼了。头疼在哪里？忠臣郭嘉、孙坚、王毅哪怕是祝融都是很难打的，唯一最好的突破口就是祝融了，这个是我们比较定义的。但是说非常非常的头疼，就算你杀死祝融
我们这边还是比较头疼的，因为王毅啊、郭嘉、孙坚都不好杀，而且如果是怎么怎么样秒不死的话，也是比较头疼的。那这样子的话，我们采取什么动作？我会作为一个反贼，因为我是二号位反，我引领着反贼集火的第一头像，那我就做等三回合，对吧？第一回合，刚才一回合，而且我们反贼同伴做的都非常好，虽然像火攻一下没有压血，元素气杀都不会造成王毅主攻的任何收益的，而我这轮看到了决斗。那我为了不去弃牌，我挂出一个雌雄，因为刚才借刀已经走一个了，而且我挂出来一个雌雄也是防止对方过拆去拆虚报牌，而是选择去拆，主动的去拆我这个明距离，就是这个是有些很多人都是下意识的去控距离啊，有时候过拆不一定这一轮非要去拆这个距离，但有人那我这个就是嘲讽过拆了，而我这一轮就给反贼同伴一个时间去续报。因为我知道作为反贼现在打谁都头疼，大家都去考虑我的输出牌如何的去用，所以我了解我的同伴肯定会续报输出牌的，这也是群内局，如果是路人局的话，反贼就把握不住，也许有输出不杀不舒服，对吧？也许就杀到孙坚了等等等等，或者是把自己的决斗浪费在祝融身上，这个是很有可能的。所以说群内局的好处就在于这一点，就是当我们觉得自己的输出造成不了多大收益的话，很有可能都去续报的，而我作为二号位反，我就给大家一个续报的时间，续报的空间，包括元素固牌那么多，孙尚香过牌有装备的话过牌也多，我就给你那些时间让你们去续报，当我觉得时机可以了，我就会进行行动，完了给大家一个信号，完了大家一轮推死王毅，王毅主的确是一血非常头疼，但是王毅没有回合外的防御性技能，包括像孙策，对吧？就是很多人都说孙策组非常非常的厉害，非常非常的恐怖。这个我觉得和贴吧上也有人说了，这个只适合在路人，因为路人打的非常非常的奇葩哈，有时候无聊去砍一刀孙策怎么怎么样。孙策在觉醒之前只不过就拿两张牌，你只要注意决斗和红杀的使用，他的收益是非常低的，对吧？所以我们可以去把握好，就是在一回合去自己去续报一回合的牌，完了就当我们动的时候去秒你孙策的时候，孙策你是活不了的，就跟今年这一轮的王毅一样，王毅你的确拉牌差的能力非常强，过牌能力非常强，但是只要我动绝对不给你活的机会。我觉得我的输出牌是不够的，这一轮我再看一下我的裸摸两张牌，裸摸了一个决斗，好，这一轮我就觉得时机成熟了，一孙上香有距离，那个元素气了不停的气杀，对吧？孙上香刚才也气杀了，就我这边两决斗如果造成伤害再一杀我肯定造成不了伤害了，因为王毅也是那么多久了，留了那么多牌很可能是有闪杀造成的伤害，贾诩那边有乱舞，对吧？只要我一会儿红杀还要摸一张牌嘛，如果能摸出来一张杀，我这边有杀，元硕有杀，乱舞的话乱舞郭嘉又不能去卖血，而且孙坚都动过了，他也不能产生阴魂的效果，任何条件都对于我们这一轮非常非常的有利，所以我在这一轮毅然决然给了你们两轮的续报机会，我这一轮马上去斗。两决斗一杀完了，这边孙尚香有距离，只要那边有杀能杀一下，袁术这边有杀杀一下，乱舞的话袁术杀一下我杀一下，孙尚香如果只有一张杀的话那就主动的去废血啊，孙尚香这边被乐了，如果有两杀的话反正他也不会废血，可以去杀一下祝融，这个都是可以的。孙坚这一轮心虚了，他也是看出反贼方本轮有能力去推死王毅，所以他杀了一下郭嘉帮王毅补一下牌防御，这边贾诩直接是乱舞出距离，但是贾诩当时做了一个非常非常让我不爽的事情，这个我都对于身份的判定我都已经奇怪了，贾诩这一轮怎么不乱舞呢，对不对？怎么如果贾诩是反贼这一轮100%应该乱舞，已经是集我回合了，你如果让孙尚香和袁术产生不了就是把王毅打不成求逃或者打不死的话，让王毅一血动那一下就把排差拉大了，所以我当时很奇怪说贾诩刚才我断定你身份是反贼，你这一轮竟然不乱，看不出反贼的动作吗？你也不可能觉得我裸摸两决斗一九一杀吗？可能吗？不可能，肯定是虚报的，当我动为什么不跟我集火带走呢？所以这个就是意识上的一个失误了，所以当时在贾诩动完了我也是打字问了一下，这都不乱啊。这边袁术也是产生了，这个袁术肯定是虚报的了，但是王毅这边吃了一个桃没有带走，这样子的话看有没有继续的，有一张乐还可以，
但是我觉得还是非常非常的遗憾哈。不过我们从这个视频间接的也反映出来，所有的人都打得非常的有章法，没有造成任何一点让对方产生收益的那叫什么进收益的攻击，包括任何的输出牌，任何的东西，没有任何的牌给说是什么杀孙坚一刀啊，杀郭嘉一刀啊，哪怕杀祝融，我觉得都没有。但是王毅这边密集给牌，这就是产生恐怖的地方了。乐不思蜀，又添叛。一会儿密集再给自己闭月一下，大闭月啊，这个是必须吃袍了。哦，这个闭密呃，这个密集没成功，我开心死了。这边一顺，牌还是可以的，出了一张顺，顺一下，哎，火攻，这个我四个颜色都在，所以我先火攻，这个果断是黑桃，完了也知道他不是闪，我在这边杀一下，成功的带走，忠臣没逃，没逃，看一下祝融没逃，这边成功了，但是这一轮我觉得非常非常侧面反映出来一点呢，就是大家都很好的把握住自己的输出牌的续报，对于王毅这种主攻非常非常钝的主攻，没有给他任何收益的一次性。如果贾诩当时考虑清楚的话，因为贾诩的确是反贼哈，王毅那轮给郭嘉的牌都不可能有，所以说这个就是一个标准性嘛。所以说大家能接触到群内，不管你加任何群啊，不用加我的群，我的群很少开局的，因为我比较忙，玩的比较少。就是各个解说的群啊，或者各个朋友的群，或者各个家族的群，有机会加还是能加一个，因为这样子的话大家提高比较快。那我们再看另一个视频，这个也是一个比较盾的主攻，但是我是忠臣，这边我选择貂蝉，貂蝉和孙策配合大家都是明白的，因为貂蝉的离间就是决斗嘛，孙策因为决斗可以过位置牌，而且离间孙策并不是一个负收益，因为有时候孙策需要觉醒，所以这个貂蝉和孙策的配合一直是不错的。这边孙策起手杀蔡文姬，直接翻面啊，这个是给了反贼一个机会啊，就是可以直接在一轮推死孙策。啊，邓艾这边没有敢。邓艾我看看是什么，这个没杀一刀也不能定义身份哈。反贼这个时候也很愿意杀孙策的。这边直接借刀杀，哦，蔡文姬你敢使用唱歌吗？悲歌的话也许能把翻回来，但是不给力啊，梅花是七两张啊，那这样子的话没有给机会。其实还是比较胆大的，如果翻回来岂不是很倒霉。哦，这边袁术是要强吃毒菜。这个的话还是非常非常的中啊，这个直接定真正的中，你内奸肯定不舍得去在初期直接打成酱油，当然这一点也是好处，那就是收了三张位置牌，自己袁术过了很多牌，这样子的话虽然说是白板了，但是你不用弃牌，这一轮的牌差拉开了，而且直接收走一个反贼，创造自己的优势，再加上还有其他忠臣嘛，对吧，所以说袁术并不是说是在吃菜之前没有考虑的，这个还是可以的，因为直接创造人数优势，排差优势都是可以的，而且这边可能是神装，果然是这边的话也能体现出袁术这一个吃毒菜并不是非常亏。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边的手牌，先杀清闪再去顺，这是我的思路哈，想偷质量比较好的牌，但那边没有闪那我就悲剧了，这边我会一是给孙策过牌，二是离间一下，因为这边还被乐了，所以说那个也不是很心虚，孙尚香是比较像反贼的，因为孙尚香属于能睡觉的人，如果感觉孙策自己秒不死孙策，孙策又是一血的话，因为他是最后动的一个反贼嘛，可以通过自己的思路来定义让不让孙策去觉醒，那有他在的话他能秒就直接秒了，秒不了你孙策一滴血我再给你睡过来，对吧，你孙策这辈子有八号位的孙尚香你是不要想觉醒了，基本上没有办法觉醒了，因为有孙尚香把的关呢，我实在不行睡你一下，对吧，这边集火了，这边其实这下的话反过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身份这边荀彧是被勒住了，我们来看一下邓艾的行动，邓艾直接是跳了一个反贼，当然这个时候内也应该去跳反正有反的动作，我们第一轮弃了，其实第一轮是反贼可以去砍一刀，对吧，你有一轮集火回合，如果袁术是反贼呢，对不对，这边开始秒我了，这个是对的，
虽然说是这一下的话结果不明确，但是这一轮孙策的输，就是说孙策在第一轮被打成还有三滴血是比较难激活死的，所以给孙策留三滴血预留吧。反正刚才我也说了，就是说这个局面八号位有孙尚香，只要一跳反贼啊，不是很心虚的，那任何情况下只要孙策秒不死，八号位一定会让他恢复成两血，这个是打孙策的一个办法，希望大家以后也可以学一下。袁术白板了，白板，但是神装还是有自己的作用。直接南蛮，因为一是荀彧现在产生不了多大的作用，就算是反贼就算产生了也是一两张牌的收益，但是我可以通过南蛮看见哪个男人没有杀，我可以离间一下，造成两点伤害，尤其是像邓艾，对吧，邓艾如果你报的没有杀，我就可以一是让孙策收益一张牌，二也是压你邓艾一滴血，这个是主要的一个逻辑。啊，邓艾没有出杀，那我果断就是离间了，这样子的话压你一滴血，还让孙策多收一张牌，这个也是貂蝉和孙策的一个配合。啊，荀彧拆乐肯定果断不给。啊，这个红桃灯。这边拼点袁术，我觉得过多的还是希望杀伤我，这边袁术也是出了比较大的点数吧。这边荀彧开始压孙策了，这个这边还有红杀去杀一下。这一轮的荀彧也大概就是把握住八号位孙尚香的作用，就先压成两血，对吧，反正孙策也不能主动的去觉醒，你看情况，我觉得这个也没什么问题。也是因为有八号位孙尚香在嘛，可以这么打。这边孙策的手牌很伤啊，这一个乐。然后邓艾没杀，没杀好消息，我们一会儿又能离间他了。袁术继续的砍荀彧。这边我留两个无懈了，现在我最怕的是什么，孙策被秒死，这个是非常有可能的，所以我不留闪，一是一还有闭月拿一张牌，二留无懈就是防止锦囊意外的对孙策造成杀伤，秒了孙策，所以这个是我的思路，所以两个无懈我都要留。这边挂一个闪电拼点，成功，看他弄谁，弄孙策，孙策一血了，这边一血是一个信号啊，孙尚香看一下自己的手牌，对吧，如果是一杀两牌，你杀一刀杀不死就赶紧睡觉，但是这边孙尚香直接睡荀彧了，过牌这个就有点冒险了，我觉得荀彧这个时候的动作去杀到一滴血就是看你孙尚香的手牌了，孙尚香你能秒死孙策就秒，秒不死的话就睡，怎么能这样呢，这个的话孙尚香如果拿的牌秒不死孙策的话就觉醒了，这个也是打孙策组最怕出现的问题，这个可能就是反贼激活系统，这个视频两个视频就对比起来了，看我们上轮的那个反贼大家都是跟着我走，所有的反贼没有浪费任何一张输出牌，一直等我孙二号位反贼开动以后进行秒，所以二号位反贼非常有指导反贼的一个思路哈。比如说这一轮的邓艾激活于我，我个人建议反贼还是以反贼同伴为基准吧，第一个反贼是激活的，大家就应该激活我，但是两波反贼打的思路不一样，邓艾还是想先走貂蝉，杀死貂蝉为主，荀彧那边是仗着八号位的孙尚香想去强推孙策，都是有理由的，但是因为你们没有很好的激活，要不你们就邓艾你也去激活孙策，反正你杀不死孙尚香自然会睡起来的，对吧，要不你们就全部激活我，但是这边杀那边，那边杀这边，反贼激活系统亦不明确，那反贼你们就要悲剧了，本轮孙策一觉醒我觉得就非常好了，这边邓艾开始觉得孙策你再活两轮反贼没法玩了，所以开始激活孙策了，但是我觉得他们没多大用，这边韩冰是破坏孟获的虚报牌吧，我觉得这个动作其实可以去杀一刀孙尚香，但是他选择去杀孟获是想看一下孟获这几轮一直酱油，因为孟获肯定是内了想破坏一下他的虚报牌，这轮我的手牌太不给力了，因为我觉得邓艾那边很可能有杀，所以我离间他和孟获
荀彧是不可能离间了，因为这边都是空手牌，我不想给他那个收益，所以这边我就离间他孟获，这也没有距离，我就直接杀孟获了，管你是什么，对吧？反正袁术是明内，明中，我也是中，所以我就不用考虑你们别人了，反正你们都是敌人。这边孟获开始搞我了，虚报的牌，我看见他情况，我无懈比较多，所以我为了保无懈，防止孙策被秒，所以我故意的去弄，而且我费血多也是嘲讽，因为孙策现在都觉醒了，动一轮对我们的收益都非常大，所以这个无所谓。好，闪电劈死，好，这下的话我更安心了，因为荀彧那边怎么也是二杀，对不对？这样子的话，这边孙尚香，这个时候就打得有问题了，又反贼的激活系统又不明确了，邓艾这一轮开始打孙策了，你孙尚香反而去打我了，这搞什么啊？这个我觉得是一个比较典型的反贼的集火的系统，跟上一轮视频成了一个比较明确的一个对比，所以大家可以考虑一下，反贼有时候并不是需要输，只是需要大家的更好的集火系统能够良好的运转，不要怕什么孙策主啊什么的，只要你们能打好了，能掌握好自己手牌的利用率，谁都不怕的，对吧？但是你们这样子乱打呢，就肯定是要输的。这一轮我要带走孙尚香，那基本上是要赢的。我就把速度加快一点点啊，查一下，防止孟获那边有凶残的牌，也是怕他有杀，因为我要给孙策送牌。那拆肯定不拆邓艾了，离间邓艾，万一邓艾有什么凶残的杀什么的，造成孙策不必要的伤害是没必要的，因为都觉醒了，不求血线下降了。这边一杀直接带走孟获，好，这边没办法了，只能杀我，想跟内奸求一下，但是基本上我们的过牌性是对方的 N 倍，对方是没得打了，这边带走孟获，完了铁锁一带，这边我看能不能直接离间死，离间袁术那边有丈八，所以说邓艾有一张杀都能反杀回去，所以不怕，这边成功的收走邓艾，获得游戏胜利。两个视频起一个对比的作用，也大家也是了解一下反贼方既然四个人人数优势，我们应该如何的去选择跟队友去产生这种契合度，来产生这种集火的效应。行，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儿，希望大家能够学到东西。